我是一位美食博主，做了8年的甜品师，开了3家甜品店。我每天早上都会去甜品店看一下，然后给网络上的粉丝拍摄美食视频，闲下来的时候也会撸猫和追剧。我的大部分时间都是跟厨房在一起的，因为是美食博主嘛，所以研究美食，给店里更新甜品就是我的日常啦。我觉得厨房就像软乎乎的被子，只要待在厨房里，心在那一刻就立马沉下来了，满足、安静，充满安全感，然后就可以尽情地展开我的美食创作了。拥有收纳功能的厨房对我而言是非常重要的。我喜欢把我各种的工具、食材还有碗具都按照种类、颜色、材质、大小规整的放置，所以我的厨房里最多的就是收纳柜。规整干净的厨房是能够给我带来美食灵感的。